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 G 视讯的频道。在影片开始前，如果你喜欢类似影片类型，不要忘了订阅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当不会错过新影片哦。叮叮叮，电话那头的声音低沉阴冷，像是从深渊里传来的一道诅咒。李医生，我很欣赏你的勇气，但这不是你能赢的游戏。对方语气淡漠，如果你继续查下去，后果会比现在惨十倍。你到底是谁？李思远死死握着手机，呼吸急促。我是谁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现在只有两条路。第一，公开承认你在沈冰川手术中存在操作失误，辞职并离开医疗行业。对方冷笑了一声。第二，你可以继续查，但你的家人可能不会像你一样幸运。电话挂断，李思远握着手机的手颤抖不止，他的脑海中浮现出母亲被记者围堵的场景，还有那张纸条上的名字。对方步步为营，而他仿佛已经掉入一张密不透风的网中。李思远将电话的内容告诉了林月，两人在他的办公室展开了激烈的讨论。这不是普通的威胁，林月严肃地说道，能直接干涉医院决策，操控媒体舆论，还能封存尸检报告，这个人背后一定有一张庞大的关系网。他让我承认失误，甚至放弃行医。李思远眼神坚毅，但我不能低头，沈冰川的死绝对不是意外，这背后藏着一个更大的阴谋。林月点开电脑，调出了沈冰川的病历，我查了他的家庭背景，他妻子周晴的确可疑，但更奇怪的是，他最近频繁和一家制药公司联系，而这家公司恰好是我们医院的主要供应商之一。制药公司？李思远皱眉，你是说他们可能在利用沈冰川的死做文章？还不确定，但这条线索值得追查。林月顿了顿，语气中多了几分担忧。思远，你真的准备好面对这场战争了吗？对方明显不惜一切代价，如果我不查到底，他们就会得寸进尺。李思远目光坚定，而且我要保护我的家人和同事，不能让他们再受伤害。李思远找到方慕言，将周晴与制药公司可能的联系告诉了他。方慕言点点头，打开了自己随身的笔记本电脑，快速检索起制药公司的信息。这家制药公司名叫辉林药业，去年曾因一批疫苗出问题被罚款过，不过很快就恢复正常运转。他们有一条新药研发线，但一直卡在临床试验阶段。卡在临床试验，李思远敏锐地抓住了这个细节，如果他们急需通过审批，可能会不择手段，这正是关键。方慕言敲了敲屏幕，如果他们故意制造医疗事故，把舆论引向医生失职，转而提出某种新药的解决方案，这就有可能是一次精心策划的商业阴谋。可这只是猜测，没有证据。李思远眉头紧锁，证据我们会找到的。方慕言露出了一丝冷笑，而且我知道从哪里下手。方慕言通过关系潜入了一场辉林药业的内部会议，他将一枚微型窃听器藏在了自己的笔记本电脑中，伪装成一名记者参加了会议。会议中，辉林药业的高管讨论着一项名为方案二的计划。目前的舆论发展得很顺利，李医生已经被推上风口浪尖。一名高管说道，只要他承认失误，媒体会自然转向批评整个医疗行业，这时我们再推出安维特新药，就能彻底扭转公众印象。那如果他不承认呢？另一人问道。高管冷笑一声，如果他不承认，我们就让他的家人遭殃。方慕言听到这里，心中暗骂了一声，他趁会议结束前悄然离开，将录音交给了李思远。李思远听完录音，愤怒到手指颤抖，他终于明白自己不过是这场商业博弈中的一颗棋子，而真正的幕后黑手是辉林药业，这些人根本不在乎病人的死活。李思远咬牙说道，他们只是想用人命和舆论作为敲门砖。然而没等他进一步行动，一条陌生短信让他如坠冰窟。你母亲今天的行程安排得挺好，但你确定她能安全到家吗？李思远急忙拨通母亲的电话，却无人接听，他的心跳骤然加快，顾不上多想，立刻冲出门去寻找母亲。李思远赶到母亲平时散步的小公园，却没有找到她的身影。正在他四处张望时，一名陌生男子从他背后拍了拍他的肩膀。李医生，对方笑得十分轻蔑，不用找了，你母亲暂时安全，但你最好不要再乱动，否则下次就没这么幸运了。你们究竟想要什么？李思远愤怒地吼道，声音在空旷的公园里回荡。男子没有回答，只是递给他一张卡片，上面写着一句话，明天上午十点，辉林药业总部，自己决定。男子转身离开，留下一脸怒火的李思远站在原地。李思远回到家中，双眼通红，他握着那张卡片，心中燃烧着对辉林药业的仇恨，却也感受到了一种前所未有的无力感。思远，你不能一个人去。林月看着他，眼中满是担忧，这明显是个圈套。可如果我不去，我母亲会有危险。李思远疲惫地说道，我没有选择。林月犹豫了片刻，那我陪你一起去。李思远摇摇头，你帮我盯着医院里的动向，如果我出了什么事，至少还有人继续查下去。第二天清晨，
李思远站在辉林药业总部的大楼前，深吸了一口气，迈步走了进去。他不知道等待他的是什么，但他知道这将是一场生死攸关的对决。辉林药业总部的会议室空旷冰冷，四周的落地窗将城市景观映入室内，却让人感到一股令人窒息的孤独感。李思远推开会议室的大门，发现里面只有一个中年男子端坐在长桌尽头，他穿着笔挺的西装，目光犀利，嘴角带着一丝冷漠的笑意。李医生，男子起身朝他伸出手，欢迎光临，我是辉林药业的执行总监陈浩。李思远没有握手，站在门口冷冷说道，你们把我母亲藏在哪里？陈浩淡然地收回手，放心，他没事，只要你听话，他会很安全。听话？李思远冷笑，你们设计害死沈冰川，逼我承认手术失误，又威胁我的家人，我为什么要听你们的？陈浩没有回答，而是坐下后将一份文件推到桌子中间，这是我们给你的选择。场景切换，条件与威胁。李思远走到桌边，拿起文件快速翻阅，内容让他瞳孔骤缩，承认医疗失误，对外发布声明，承认在沈冰川手术中的失误，并承担全部责任，辞职并离开城市，宣布离开医疗行业，永不复职，签署保密协议，确保不再追查此事，并保证不公开涉及辉林药业的任何信息。你们这是逼我彻底毁掉自己的人生。李思远怒不可遏，将文件摔在桌上，是你自己选择了对抗我们。陈浩的语气依旧平静，但眼神中透露出一丝危险。李医生，这不是一场公平的游戏，我们只是希望你明白，继续查下去的代价是你和你身边所有人都承受不起的。你们到底在怕什么？李思远死死盯着陈浩，如果你们真的掌控一切，又何必逼我低头？我们只是希望事情尽快结束。陈浩叹了口气，站起身来，语气变得更加冷酷，但如果你坚持要斗下去，那就别怪我们无情。离开辉林药业后，李思远感到前所未有的无力，他回到林月的办公室，将事情经过告诉了他。林月听完后眉头紧锁，这不是简单的商业阴谋，他们的背后可能还有更复杂的利益链条。我母亲在他们手里，我根本没办法反击。李思远低声说道，眼中充满愤怒和自责，如果我签了那些文件，我的人生就彻底毁了。别急，林月拿起手机，我认识一个朋友，或许能帮忙。不久后，一名年轻男子走进办公室，他穿着随意，手里拿着一台笔记本电脑。林月介绍道，这是张磊，一名网络安全专家，他可以帮我们追踪辉林药业的内部网络，说不定能找到突破口。李医生，听说你惹上了不得了的麻烦。张磊笑着说道，打开电脑，让我看看这家公司的后台有多难攻破。好了，今天小 G 为大家分享的精彩视讯暂告一个段落。如果大家对小 G 的视频有什么看法，或者想看到其他自己喜欢的影片类型，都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及讨论，小 G 会尽量为大家安排。下一期会有更精彩的内容等待着大家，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